维大利马，维大利马，我娘老子。你把飞的西的嘞嘿，你们路高比漂亮嘞，你们漂亮高比你们家到几号？要么都不讲，高比那漂亮哪嘿，那么那咩嘞？嘿，变多了外高嘛嘞，一万年，他不懂呀嘞。掉了呗，多少钱米那么丢？哎，毛耶，们家老子，那变多少西路？那我跟他随便让股，加了。嘿，那个不如随便慢慢丢，少动不讲。